这位患者他来的时候，他的主诉是打呼很严重，吵到家人，有影响到家人的生活品质这样子哦。他在这嗜睡量表上面，他并没有觉得自己很嗜睡，但是我看起来他很累，就是我看他的样子跟他讲话，他是蛮累的哦，就是看起来很累。但是他说没有，我没有很嗜睡。好，为什么这些人打呼很大声哦？其实打呼是一种软组织在一个空间，这个软组织就是主要就是悬雍垂跟舌头。我们在去睡觉的时候呢，自然而然这些肌肉群会比较松弛一点，在这松弛的状况之下，气流的进出就会造成这些肌肉或是软组织的震动跟拍打。上下颚骨后缩的患者哦，你可以把它想象成是一个笼子哦，就是颚骨上下颚骨里面的这个软组织呢，在一个比较狭窄的笼子里面，所以它的拍打声音就会比较大声一点，因为它比较容易就会撞到旁边的东西，因为空间很窄。所以说我们透过正颚手术，我们是在创造这个笼子的空间，上下颚骨往前进，拉紧这些肌肉群，所以说它这个拍打，它的震动幅度就会变小，那而且它的空间变得很大，所以间接的改善这个打呼。你可以看到术后他其实他的眼神变得还蛮有精神的，光从问卷上面你看不出那个差异性，但是你从那个眼睛讲话的感觉，他确实就是变得有精神很多。神经气爽之后，他的白天的活动度增加，他就会自然而然就会变得比较瘦，呼吸道的那些软组织脂肪也会比较少哦，所以说他的打呼又更少，所以它变成一个正向循环，所以那他的呼吸道空间又会变得更大，自然而然他们的血压就会比较好控制。其实很简单一个判断就是下巴跟脖子之间的距离，他的下巴都会有点类似这样，很靠近脖子，快要连在一起。第二个是，比如说在公车上面打瞌睡的时候，它就会压迫到呼吸道，它就会醒了，它就没办法打瞌睡，因为它就很容易压迫到，所以其实他们还是会有感觉到的。